绝顶的熊孩子。要说现在的影视作品啊，如果没有家长陪同去观看，很容易造成孩子们的理解误区。就是那些所谓的身怀绝技又过得逍遥自在的江洋大盗吧，在一些孩子的眼里呢，不仅不再是反面人物，反倒是成了孩子们心中的大英雄。重庆两个8岁的留守儿童就把江洋大盗那一套活学活用用到了现实当中，当起大盗。8号下午，重庆巴南区南塘派出所民警接到市民李先生报警电话，称自己家中被盗，几百元现金和手机不翼而飞。民警到现场发现门锁并没有被破坏，而受害人家住在3楼。经过监控锁定两个家，其中一个在放到网监控当中只有两个小孩的身影，其中一名男孩熟练的跑，两名男孩被警方找到，小浩和小周同住在一个小区，刚满8岁，父母都在外打工，两人从小都由自己的爷爷奶奶带大，由于缺少人辅导功课，两个孩子都喜欢看电视，最喜欢犯罪。他当时我问了一下，我说这么高你不怕吗？他说大盗都是英雄，他也不怕，想学着模仿一下啊，飞檐走壁的一些技巧啊。